乖乖，唔知點解撩親好似揾交嗌喎。我注意今日也開解，咪個心頭會就經邊界探姐夫大。佢為就分問我的我要去歡迎後少艾，10年未多相見，我忙迎立時就張牌。咪住，你就正數咪出街，無謂去通解晒你做嘢包冇晒，我現代歡迎開嘢柴，向佢演現代書堂，無求而會不快，保證必交代。太正對迎接女家，心領大皇上禮家，大爺家阿姨爺仔不必面泛紅霞。家姐去邊一別無家，不復見他。佢為湊數下啲產後太差，心供養病朝晚食茶。我問抱養連我心掛，姊妹情長我欲見他。佢在裏邊，你入去，姐妹兩家傾下。姐長，我想而家去見家姐先好嘛？好，你見家姐啊？我預備酒宴嚟款待阿姨仔你。多謝姐長。王姐，王妹，乜你嚟咗啦？係啊。張燈結彩星旗飄，寶額香笑金，笑雙星到漲橋，爭名鳳女笑，善機嬌俏，百般喧囂，香居味道像路遙，行難挑，相思若渴，情緒若狂似，幾番迎我呀，牡丹